今天几点睡啊？今天还没有呢。谢谢铺地都乐的99票，谢谢你下次一定。什么？Hello，我刚刚其实吃了一点还是口袋的特效好啊！减肥自助。你去哪儿体验了不是口袋的特效微博，吗？哦，谢对对谢对。假推销柠檬的99票，谢谢异国迷路的一票。姚新宇在，他刚刚忙忙碌碌，一进来就开始叮哐啷补了个妆，开直播了。真的还是口袋特效好，回天国是呐！一直播队今天，Hello。在微博上微给博我不能退吓票吧？死了，微博不能退票吧？微博什么时候能给退票我吓死了，在微博上的直播。我现在打开我的 B 站，下面打开的第一个就是被我家狗气哭到嘴的烤鸭飞了，我人还震惊了一下，原你来这说？是我昨天关的界面。谢谢3000张的一票。你说他那个微博特效包那么夸张，他连我的兜子都遮不住。谢谢3000张的9票。对呀、啊，他这个微博特效那么笑什夸么张，笑？不好笑，没有什么他连好我的笑的，痘你痘们都真遮的不是住。很无趣呢。谢谢酱油巧克力的有趣99票。的事情那么多，干嘛一直逮着这个事真情不无放呢？语，他那个尖，我、哦、那个下巴这么尖，这样子直。那个也不谢能谢说异直国角，迷路的一票，谢谢谢王谢同学的9票，亮闲是忘这飞样子马的，啦，谢谢三一角形票。的脸，你们知道吗？就这样子的我的脸，看，我觉得我哎把呀，下巴下过去伸过去，我就可以把章鱼戳死。那你是不是一哦，条？谢谢3000张的999票，原来999票是这没样有，的。现在我今没年有的特啊，效谢好谢丑啊！文谢谢温我的1002的骂九人。票，真的不是他调不了那个微博的特效调不了。真的，我真的感觉要把谢自己谢戳黑猫死。夹子的一票，谢谢小西瓜的9票。那也是没有，也不能说被他气哭好吧。谢谢我小柠檬的一票。谢我还谢蛮小容易西哭瓜的，的也就是九十忍吧，九票。忍得住就忍，忍不住就谢哭。谢，谢谢吓我一小跳，鹿。真。谢谢寻得进的9票，谢谢小柠檬的一票。什么马上？你们这个说冲了，我一看我以为是我的，你们知道吧？笑死了！谢谢世良君的一票，很尴尬。哦呦，谢谢小西瓜的9999票，哇，这个特效真的很酷炫！谢谢谢谢谢谢小西瓜的9999票。你比个大感喜，觉我还蛮坚强的，是吧？波波，我哭了，女生的哭谢声谢很是神梁军奇的的，一票，能憋住的就憋还有住，那憋个不住的就下午好来了吗？掐不睡觉了手吗？的就眼泪就滴给下他来也了。比个心。对啊，他在哪儿？谢谢。能不要？不要不要！吃手肘，那是多少年前啊！天真的是，谢谢维新哥的9票，真无语。好，下午好，给你比个心。看到了吗？忍好不大的住一就颗心。45度仰望天空。你这个话有一点非主流哦。吃手肘，那是多少年前了？那还谢是谢我小小鹿时的一候，好票，吧？谢谢你哦，呢。啵啵啵，也给你一个晚啵啵安啵。了。哎呀，笑得我鼻涕都流出来了，好尴尬。看他下次哭是什么时候，可以预防吗？心情没事谢了。谢那郭可二不，爸的一我票，哭的话谢谢小不矮同行，学的我九哭票。那不行，我哭的话还是不要轻易哭的吧。哭了还要你们好安感慰，人不太啊！好。谢谢3000张的九票，我现在不是了，好吧？谢谢3000的九票，好感人。谢谢寻得进的九票，谢谢你们谢谢苏斯洛夫的九真的票，啊，怎么会有谢这样谢的人？SCREAM 你的们一票。笑的话，那就更难真过的了。好我都感以后人，再也看不到我哭了，难受啊！谢谢小爱同学唱首歌的一票，我已经把流淌多少汗了。寒假都哭的时候不要把那哭这的个时候都忘999的这个都出了多少年了？那3年前我第一次收到，你第一次收到，你不会觉得给你那买个种小纸吃条，惊再感请对你过吧？来看看你现我。在已经，哎呀，就我是老你们公跟也我是说有预话，告的。
我有这么多一票，谢谢大家的一票，我都没有看见，谢谢大家的一票。还是小飞机最好看。但是很感人，你们不知道我现在的心情。什么嘛？不。什么叫无所谓了？倒也没有无所谓，还是很感人的，好吧？我现在很想哭，因为吧，我觉得。不，我觉得你们真的是嘴上说着。我要离开了，什么什么什么的，结果还过来偷偷的给我投9999，怎么会这样？真的是，你说说你这是什么行为？嗯，那也不会，对吧？你们说说你们这是什么行为？真的是。上个月底怎么了？不然你们太闲了，太严了，闲了去，真严，真严。大小眼都给我搞出来了，我没有哭。上个月。你输你赢有什么区别？那不，那也是和肥肥有关系。为什么后面我说和他没关系？就是、我看他不知所措，所以我就在安慰他。我还边哭边安慰他，因为他看上去很懵。谢谢太白的99票。谢谢还是谁的一票。但是真的还是蛮感人的，真的很想哭。因为你们没看出来肥肥很懵嘛，真的。然后我就什么叫哎？我不能让他一直在那发傻。你们平时看过我直播吗？我平时也是这样的，好吧？又开始来败坏我名声了。谢谢寻灯镜的9票。谢谢。终于，在这造谣的人给我滚出去，好吧？本人平时直播和现在直播一模一样的状态。所以谢谢这一串英文，谢谢 Venile， 哎呦什么的，9票，什么来着？白的9票。真的吗？人的信心受挫。嗯，可是我一个人就好意思了，两个人我不好意思。两个人我不好意思怎么办啊？当然呀。那我偷偷的去厕所。嗯、不行。很久之前拍的，但是两个人真的不好意思啦。谢谢岳阳乾隆马的9票。不好意思撒娇啊。对，在撒娇。啊、好笑。谢谢合理时空的巧克力。没有，真的没有。什么好看的？说实话吧，我真的很少哭的。你看过我哭吗？没有吧？韩家乐，你看过我哭吗？这张照片我不记得看过。什么时候？蛮多的吧。真的假的？我也是不是一个爱哭的人，你在造谣我。是呀、啊，蛮多的呀。什么时候你给我？公演都看过好几次了。就公演哭过一次，就那个时候拉票的时候哭了。谁说的？什么时候？我没有哭过。在勾兑的时候也有。勾兑就哭过一次。安队的时候也有。谢谢，别再吃了的一票。今天生的那不一样。那不一样、啊，没有没有，谢谢3000张的一票。啊，那我老婆死了，我能不哭吗？谢谢3000张的一票。人给搞忘了，刚刚要说什么来着？这问给我问懵了。谢谢笨蛋狗的9票。总选没不会有什么、啊。昨天就是甜妹是吧？谢谢消消乐的一票。因为我现在手部颤，那个帕金森了，你们懂吧？就是控制不住，因为我的心蹦蹦蹦蹦蹦蹦蹦，然后手部就帕金森了。谢谢猪兔的一票。对。谢谢苏糖的9票。啊，是这样吗？谢谢大乌贼的一票。真的吗？
谁呀、啊？你又来造谣我了！我平时也是这样的，你给我送这个，让我想想啊，平时也是这样的，好吧？不要这个污蔑我，谢谢连卷细雨的一票。我现在想激动的出去跑两圈。贼是什么？我贼贼贼！哎，真是的，真是的，无语的。回忆了一下啊，我正谢谢寻真进的就是九票，真的是我们老师他都不跟我说，他就给我换了 unit，真的太过分了。跳那个叫什么来着？剑雨，对，我真的好想嗷两嗓子。谢谢神子子子子爱吃的一票。我是南方人啊。下周我只要因为暗语没有人想跳，谢谢杂六的福袋，所以到时候我要先跟别人换，然后再去换画，应该能换到的吧？谢谢极品刷锅的九票。谢谢棒的巧克力呢。是呀，我是南方人啊。明天可以去长沙玩。哈哈哈哈长哈。沙这次在下雨吗？感觉。下完就雨了，应该不要下了。但是那天之谢前谢下睡不大着雨，的我福爸袋。跟我奶奶说家里面下了很大雨，没有吧，也没有吧。谢谢桂我肯圆定奶是热冻了不呀，加波热波的起九来可票。简直就是火炉，好吧。哼，可以我啊。奶都挺热。不是，我只是觉得太坏了啊，真的是太坏了，真的是太坏了，是吧？谢谢白这个雪。叫什么？这个算是偷偷给惊喜，对吧？真的是太坏了，你看我真的要哭出来了。你们说吧，这个非常真情实感的给我就是八翻牌，我要离开了，对吧？然后是还啊，我也要离偷偷开的，了。真的太坏了，我真的想哭。现在几点了？非常真情实感的发翻牌，我最近不会来看你公演，11:42，什么，差不结多吧。果，吧，对吧？你看，练武真了，的倒也是不是太练坏了。武啊。那倒也是，对，去学站位。你管我，谁我的就是站？圈，怎么了？泡泡，泡泡过来。这两个人都是啊，是武当出家，这两给我个过人来。都是啊，你也来了来了。气死了，好想揍人啊！什么东西呀、啊！又来了，又哦，你来说了！出家这嘞？两个人真的是啊，不是和这老两公个一人起出家，真的老刘是。可不出家哦。谢谢几多岁的一票，笑死！都是没有在睡觉，都是在上蹿下跳。谢谢无名海外党战士的九票，都真到的是一个前一个后，我今天还回了看了翻牌，都是没在手上，老刘要当导师，估计有点崩溃。说。最因为近说他什么？精力没耗有尽拍了，到，哎，好没像有还拍不到够这猛。个叫什么？CV 是什么？最近在夜间出访，没有啊，最然近都是后在夜间就出不访，看昨公天演晚了，上说这段时间不都不看看好了。的。哦。现在的山都有香，其实都有缆车，结果晚上就给我飞缆九九车，九九缆车九九九九九。，SUV，我呸，不想说话了。人非常感动，谢谢你。开始瞎说话了，不要理我。真谢的谢是，养的只猫猫的99票，已经掉下来了，谢谢只是的特效太看，萌萌，我们这个萌咪特但效是非它常临大，完时全的看动不见。画师都治不了谢了。谢绿豆粥的99票，谢谢你的100票，谢谢绿豆粥的100票。哎，现在连99票都有特效呀，以前99票有特效吗？谢谢普通的巧克力，怎么名字好改想，这么可爱了呀？没有。
以前99票没有特效。谢谢几多岁的9票。嗯，以前99票没有特效吗？对。以前1票不都是有那个飞机吗？那是很多年前了。哦，有道理。也没有很多年前吧。那是对，那是很多年前了。有飞机的那一年，我还在重庆。很多年前了，有飞机的，那我岂不是在沈阳？现在几多岁的一票？哇、哦，现在1票都有特效。啊，真的吗？没有，重庆的那年没有9999，重庆的那不是重庆的那年是飞机，然后北京的那年吃手熟的那年是大游轮。我怎么总记得有一年有火？有火箭吗？有，在重庆的那一年是99票，就是一个火箭。哦哟，99票就是一个火箭，你怎么看不起99票是吧？没有，怎么可能？真的，那一年99票是火箭，因为那一年1票是35。我知道呀，那一年我知道99票就是1000票嘛。对，是火，就是1000票，就现在的999。吃手熟的那年是在北京，是在北京是。刚刚那个是六六吗？是在北京是游轮，大游轮。去年就是现在这样，一个全服通告。那个时候有全服通告吗？好像也有全服通告吧。那是77。啊，哎，怎么说呢？行吧，那我们挺好。刚谁跟我说是六六？我就说、哎，我都多大了，还是吃手，笑人啊！瞎搞、啊。有吗？没有吧？我帕金森了，好吧。计算机，计算机。但其实我不是很记得他们的名字，我只是能。对啊，我是07的，我今年已经14了。我今年已经14了，我已经长大了。简称。我已经长大了，今年我已经14岁了。嗯，姐姐是77，妹妹是66。我那个也不是智手吧，我只是震惊。六六，一般人震惊的时候都 是这样的表情啊，难道不是吗？对啊，我能认出来他们俩。对啊，我是07的呀，我今年14啊，14已经是大人了。七七是姐姐。那没有办法，那来不了了，复刻不了了呀，那是小时候。烦的真烦死了，你就喜欢小时候的我，不喜欢现在长大了之后的我，是吧？你都分不清。终于。嗯，不应该呀。那这样吧，以后再有的话，你想看再有的话，我就举一个那个，举一个那个 iPad 在这里放循环播放，好吧？给你看100遍。因为我到现在。好吧。没有怎么和他们接触。好，你个头好，好，这么多好。人家好歹是同一个爹同一个妈生的。哼，真无语。不要再怀念过去的美好了，过去永远回不来了。我现在已经长大了，就是这样，好吧。那你要说什么？什么好事？什么好事？好笑，让我听听。舔完马桶刷之后还会来舔你的，没事。哼。会在你水杯里养猫嘛？没有，我屌，我真的要澄清啊！我这个真的对天发誓，我很少哭的，真的很少哭的，因为真的说的真的是说的我造谣，我太过分了，我这个冷漠强硬的形象还要不要了？很可爱哦，但实际上你养了它，你才知道小猫的痛苦。所以不介意每个人都是喜欢看着猫喜欢就去养它，是要负责的，知道吧？我没有养哭，我是激动的流下了泪水，不是因为哭了，哭是哭，激动的这个是激动的话就是会分泌体内的那个叫什么多巴胺，是什么？是什么东西啊？为什么会在我的脑内出现？对，你还嫌弃他？对，你气别人的猫就好。不是哭，就是养猫，自己养动物会有自己的烦恼。哼，养猫平时就把那个厕
测试多巴胺，那也不太行。怎么，我就不能知道多巴胺了吗？你的猫砂放在厕所里会比较好一点，天天还咬你了，那得教育，养猫得教育。唉，现在吧，我感觉就是今天才是开这个投票通道的第二天，是吧？我就有一个感慨，我们和富起来了，真的是富起来了，你们知道吗？我每对昨天在排练的时候，打开一次口袋房间就是9999，打开一次口袋房间就是9999。对，我在想，这是第一天啊，这是刚开投票通道啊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我还在想，有可能是因为刚开投票通道，大家只是在冲一个好兆头，但没想到今天第二天。还是也是，打开房间就是9999，你看，这个世界上的有钱人真多。好好笑，又来了又来了又来了，真好，每天都有个好兆头。这个世界上的有钱人真多，希望以后白星宇粉丝都能中7000万，好吧，一人每天一人刷一个，怎么样？好的。他们说7000万。怎么问号不行吗？那就中，祝大家中，最大的中。不是不是，每个人中7000万。啊，一天这个刷一个，对啊，一天一个人刷一个，对，那也挺好的。不客气不客气，你一定会实现。祝大家买彩票都，就算你没有中的话，你想刷我也是不会拦你的。哇，好感人啊，这好感人啊，我被你感动到了。你有7000万，你不想着你自己用，你就想着送我登顶，我好，我要哭。1000万吗？你不给你自己留点，是你都要送我，你要全部送我登顶，7000万能登顶吗？10万一人刷一个，有点点花心。真的太感人了，可以。彩票。因为花1000万就可以了，那你可以7000万送我断层登顶，谢谢你。你呀、我等着你中7000万了。希望我房间的每个人大家都能暴富，买彩票的就中奖啊，中最大最大最大的奖。摇号耍了，没谁说的，一天这么多人还要慢慢安排呢，好，万一不够呢？是一天统一中啊，他有可能一天的奖只是最大只是那么多，你们每个人都买那一个的话，有可能大家平均下来就少了。我希望每一注大奖都有一个人拿到。真的可以，7000万可以除以二，一年每年3500万。我说分我一个99，啊，你这种不行。谢谢谢谢，谢谢你。你什么时候中7000万啊？你赶紧去买彩票。一人中一天，然后中的那个人就给我分分红。笑死。不行，赌球太不靠谱了。这个我在这个赌球上深深的吃过亏啊，一点都不可信。不错了，你买10块中5块，你有50%的中奖概率。说明你这个人运气很好了，谢谢变成那只狗狗就好了的9块。你看我上次买40块钱中了25块钱，中了7000万就出去逍遥了，篱笆而去。哎呦，怎么有钱了篱笆而去，没钱的时候。60%几的概率，好吧。60%几的概率。我一天做梦还真的梦到那个啥了，梦到什么？我没有。梦到一个非常准确的数字，也不知道是干嘛。谢谢图书馆的9票。对啊，我运气好。什么确实？但是我还是亏了15块钱。忘记了，好久了。所以吧，我就不买了，因为我知道，这个15块钱让我认清楚了，我可能没有这个运气。就从我这个大富翁每次都第一个，要有的话早过了。第一个死掉之后，我就不会再相信这些关于运气的事情。没有，肯定是假的。那个数字是干嘛来的？哎呀，我怕流口水了。哎呀，快，这个是干嘛的？擦口红的。哎呀，哎呀！我跟你们讲，我侃姐她朋友的同学真的中了钱。我一直以为这个彩票是骗人的，就是那些中彩票的都是托，为了让大家去买彩票。但是
有一天我听侃姐说，对，她朋友他们班上有一个同学是，就是一个同学，他是拍照的，就是搞摄影的，然后他中了500万，后面他直接退学了，学都不上了，照也不拍了，给免费给人家拍。对，那这500万也不够他那个啥的呀。我觉得500万在小城市够了呀。啊，小城市确实够了。但是我粉丝中不到500万，真的是。有人中过钱吗？他在小城市的话，500万可以潇潇洒洒过一生。你们怎么连500万都看不上啊？登顶是毕生所求吗？不是啊，你们能中到500万吗？你们不要说500万了，你们中过500块吗？对，不要说。500万在我家可以买房，100万就可以买一套很好的房子，然后你再花100万去开一个店子，然后还剩300万呢。或者是买好几套房子出租，一个月收租也能收好几千。一个月收租也能收好几千。我跟你们讲，我现在都还没有平静下来。我公司一个同事家里拆迁，店面照顾不大，直接离职回老家。他家是哪的？应该是个很好的地方，不然。你充100万次5块，那你何必呢？当包租婆，还缴税呢。哦。中奖不如拆迁，可是500万缴税。可是小城市的拆迁。早就没有了好吧，可是小城市的拆迁也拆不了多少呀。我跟你们讲，原来你喜欢冒泡，这个基金真的还蛮厉害的。我去年过年的时候买了2000块钱的基金，它现在已经涨到2700了。哦呦，已经有将近30%的利润了。我不知道啊。那不行，富婆的钱你又不能给拿富婆的钱给我投9999对吧？500万缴税得20多万吧？缴税才20多万？不是白酒。500万缴税才20多万，还好啊。我不记得了，是一个科技的基金。你能中500万再说好吧？我不要想我当时是2万，我没有2万。二十多万嘛。那我想我是2万，我是2000，我中700，我是2万的话。两万的话就会涨7000，那我万一2万亏了7000怎么办？那我不是要自杀了吗？谢谢小崔是我17年的一票。不，那我要自杀了。20%差不多，我们就是20%，超过了还更多。呸！缴100万的税，那你也白得40万好吧？能总是能、哎，只是打一个贴切的比方，白得400万和100万都没有，你会愿意说中了500万还舍不得这100万吗？如果我真的买了2万，然后真的亏了7000，你们就会看到我每天在口袋房间里说，好难过，我又绿了。为什么会觉得别人是抢你的？明明是免费得来，飞了400万，多快乐呀！我会把那个支付宝给卸载掉。有400万为什么还要登顶呢？他们说400万登顶都不够，我说有400万了，还为什么还要登顶啊？土耳其和威尔士，我不知道，我选一个，你跟我反着吗？可是万一反正你也输了怎么办？人还是不要赌球，不要把自己现有的放在未知上去赌博，好吧？不是啊，400万的话，你工作是工作呀，为什么要拿这个你自己赚的钱去就是？谢谢小萌的100P 啊！一群500万，我的头是真的是绿的。一群没有500万的人，激动的如何花掉500万？我也是看名字买的基金，我又不懂那些。400万肯定不够登顶的，赌个20块钱，那我就选威尔士吧。前提是你400万不够登顶的，你怎么赚1000万？不够啊。我们玩的那个大风特别无聊。对吧？你要是够的话，你再思考一下。你去网上看看别人的推荐吧。那个大富翁我就玩过2-3次，非常无聊，很浪费时间。登顶能赚1000万呢？这是机器人吗？波波牌不专业，机器人怎么还不专业呢？先睡吧，空想费脑。不专业他怎么还上班呢？不要想太多哦，大晚上的。机器人怎么可以检测到？他怎么可以看到谁投票了？心里梦还是要有的。哎呦，这不是机器人，他还会
他还会发言呢，那你上着吧，那你好好上着班吧，不好意思，这位机器人。谢谢1002的九票，好尴尬，我以为真的是机器人。中奖了就不要忘记彼此，我们都是彼此的生命中重要的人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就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对，白星宇现在上班了，机器人可以下班。对，客服现在不需要。明天是 Kona 和谁拉票啊？ Kona 呢？刘贤。啊，刘贤，不是、啊。是的。哦，刘贤是25号。你说啥呢？记混了。那些人现在还在飞机上，你说他明天拉票，我是不太信。谢谢今生今世的姻缘棒。哦，庆姐和延庆。谢谢1002的一票。现在就放下电脑，明天就重新开工作。那不行，那不行，你们说什么呢？梦想是要有的，但是现实也不能丢弃。高娜娜，高娜娜，感觉自己今天大小也好严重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又和谁打架了？和普通打架了，脖子被挠出一都结痂了。妈呀，普通好凶啊！刘贤结婚回来了。刘贤结婚回来了。没有啊，今天口红很红啊，哪里粉？红色。没中记得对你负责，谁对你负责？按顺序啊，一看你就是没有看我的口袋房间，也是没有听我的电台，你连这都不知道，你还好意思在这问？嗯、你不觉得问心有愧吗？刘贤是婚后抑郁，太好听了。真的太差，还问的这么理直气壮。好的，那我来给您解释一下，因为我去年进圈了，所以今年就可以往后排一排，懂吗？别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那可不太行，你会被骗的。谢谢今生今世的九票。像这种就是你那你要遇到一个老神棍不得了，人说什么你信什么，他给你算一卦说你明天发大财什么什么，然后你就哎什么都不干，明天就去发大财了。也是两个人啊。但是也不可以自己挑时间，谢谢小宋的一票，也不可以自己挑时间，就像谢谢小宋的两票，有一个叫什么？嗯、谢谢的周末的99票。世界末日，然后有人在世界末日的前一天。谢谢等周末的10票。在外面的路上撒钱，谢谢小宋的一票。明天世界末日了，那这不大行、啊，这可不行，这可不行。我刚刚什么时候画饼了？我是说希望大家祝大家谢谢寻增进的一票，然后苟富贵勿相忘。不会的，首演是不会有那个的，首演是不会有拉票的。所以呢，这些传言呢，首演拉票那不是太惨了吗？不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自己的粉丝都不可以，都不一定能抢到票哎。都是珍惜每一天吧，好吧。是吧？机器人，你现在可以下班了。我上班了，你跟我抢干嘛？跟我抢活啊你！你今天就很忙了是吧？不会啊。飘屏飘的人真的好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，冒泡！你自己快乐滚下去，还吓我一跳。还没有定是啥时候呢？等那个叶总通知吧，是自己定不了的。等他通知你，通知你啥时候你就是啥时候。好的，我相信你这句话，我信你了啊。机器人给你减少点工作，你不会开心吗？嗯、还是备考比较重要。普通打架输过吗？没输过吧，我感觉他。但是首先是中钱，我知道了。谢谢小毛的一票。了解了，了解了，我知道了啦。我看得到呀，我这个视力5.0的都可以看到。谢谢这位机器人。我发现了，所以现在上。谢谢绿豆粥的九票。我想想问一下。谢谢绿豆粥的10票。今年重磕摇钱树。嗯。为什么？所以大家是比较喜欢美女呢，还是比较喜欢帅哥呢？不对，是比较喜欢美女呢，还是比较喜欢帅一点的美女呢？这是我现在比较好奇的话题啊，就是感觉。为什么不可以直接投十票？大家喜欢的就是。是。非要。喜欢帅气。是9票再补1票。比较喜欢美女一点，非要1票再补9票。我觉得是喜欢这个人，无论喜欢这个人，无论他是美女还是帅气一点的风格，他们都喜欢。无论他是辣妹还是帅妹，对他们都喜欢。如果不喜欢你，你什么风格他们都不喜欢。
小白脸时期的什么鬼东西、啊、因为就差你一票。哦哦，原来是这个道理，真的假的？哎呀，一九十一九九十九九千九百九十九九千九百九十九，不背锅不背锅，你这个就扯大了，扯到上海背锅，那我可是罪人。也可能因为一个造型身份，我觉得难保。是个女的就行，什么鬼？你看，喜欢我的人，不管我长头发还是短头发，他们都喜欢我。我刚看了呀。如果他们因为我短头发就不喜欢我了，那就是不是真的喜欢我。如果他们因为我长头发就不喜欢我了，你说明也不是真的喜欢我，对吧？刚刚不是看了吗？看沙雕 boss 剪的那个。不可以双马尾。就刚刚我说了，怎么就还有人给我说孙楠替我出柜？什么嘛？哎，我刚刚这样发言了，你们还说喜欢长头发，喜欢短头发啊？真蛮，真蛮替。谢谢晴天在下雪的九十九票，怎么这么长时间不出现了？总选就开始出现了是吧？我没怎么回应，我只是挺，人挺震惊的，怎么经他一说，我发现我是个啥？好了，别说了，我才不想听你们的长发好看还是短发好看。所以他说我是个啥？我不头发。我为什么要怀疑我自己？我觉得看阶段吧，有的时候我觉得自己长头发好看，有的时候觉得自己短头发好看。我疑惑了。有的时候觉得自己好丑，有的时候觉得自己好漂亮。又说，唉，算了，不聊这个了。我现在看我这个绿色的挑染非常不爽。我就是我，不一样的花火，丝滑，用那个叫什么大连话说是什么？我不会丝滑。哎，你不会，你不会大连话？我不会。在大连读大学，你不会大连话？谢谢1002的一元棒。谢谢叶当的一票。你这个话是在夸我吗？真无语。丝滑不是丝滑，是丝滑。为什么在高铁上我觉得尴尬？不尴尬，我没有，我染不了头发现在，但是假发呀，现在这个是假的呀，是接的头发。哈？长发比短发好看啊？怎么有这么多人爱长发？我们短发，爱短发站起来，有没有人爱短发？快点冲了这个房间！你说我还是说孙珊珊？我对人类没有欲望，不喜欢男的，也不喜欢女的。什么、啊、我、啊？快点，爱短发冲了这个房间！什么东西呀、啊？真的是，我什么时候说我不直播完了？你们看，你们爱短发，你们控评控不过长发。可以喊他们想出家。我自己直播说的。长发就显得头不大了吗？也没有啊。嗯，好，我长发短发我觉得差不多了。谢九票的，哎。谢谢守护天使的九票。我感受不到你对人类的欲望，那我要对人类拥有怎么样的欲望？不过长发显得，我真的觉得他们说我短发太贴了，我觉得还是长发。怎么啊？谢谢1002的九票。欲望蛮好的，快乐占有欲，啊，控制欲。但是我要占有谁控制谁呀、啊？谢谢白星宇长发最好看的99票。你们这话说给我说懵了。谢谢苏斯洛夫同志的9票。啊，对，刚刚谁站队了？你们居然啊喜欢分裂的我？是有欲望吗？怎么长发短发？那当然，在做小偶像有这么大的区别吗？就想这欲望不是同一张脸吗？真的是，真是欲望吗？嗯、哎。谢谢白星宇短发永远的神的99票啊！你们这些站队的啊，改 ID 的啊！当然是希望更多的人喜欢我呀！谢谢 P O P C R O N 的9票，对，都飙狼打。你们在内心没有喜欢真正的我，你们只是喜欢一个长发形态的我和短发形态的我。这样你们就不用这么累了。我让你冲你就冲啊！你有没有点自己的思想？是吧？大家都分担一点点，这样就不会更累了。这不是欲望，真的是，那怎么就变成无欲无求了？不
想一直累的就那几个，那就太累了，好吧。我喜欢我长发还是短发，我都喜欢啊。长头发的我喜欢我长头发的时候，短头发的我也喜欢我短头发的时候。哪里来的陷阱甜妹？又开始了。没有，我感觉我跟你讲，不要造谣我好吧，我很凶的。谢谢喵先生，喜欢。都说就开始粉丝都开始自己卷。造傲的九票。人一直非常凶，从来没有停过，只有小时候。哼。哪有？哎呀。机器人也是会累的，就像手机也会累的，手机累了也要充电的。对啊，这个表情包那个时候我们轮不上我们拍宝，轮不上，还没有轮上重庆拍。谢谢晴天在下雪的999票，一起冲呀，一起冲呀！怎么还可以打字啊？哎，你们说说，真的，我要夸，真的啊，平时吧就消失了，总选吧来就来投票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好感人了，又要给我感哭了，感人哭了，感动哭了。白馨予是票，白馨予是甜妹呀、啊。当然是人是人啊，我以为是那种，我以为是那种就是口袋监控机器那种。这就是爱。什么叫以后加薪我要落着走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的一个粉丝，我你的一个粉丝，只不过一直看着你。哦，这样的吧，那也太辛苦了，机器人。我以为机器人是那种就是一个监控的机器。哎，今年是八选，今年是几选？今年是八选。我靠！因为我记得之前口袋是有那种监控的机器的，就检测到什么，然后就会提示的那种。现在也有吗？在群里播过。哼，怎么回事？这个不用九选键，九选太远了，八选键就行了，对吧？谁限定了？你又造谣我了。我一直是甜妹，对。人一直是甜妹，九选不见，九选再见啊！八选见完了，九选再见。谢谢，姑苏夜空中的星星的两、哦、三票，不可以吗？八选见完了，九选再见呗。公演上谁恶霸？公演上我也很体贴温柔，真的是。好吧，太辛苦了，太辛苦了，大家都很辛苦。什么大满贯的一晚？B50也可以见啊，想见就见。哦，对 ，B50再说吧 ，B50太遥远，没必要。12:13了，这么早就变成12:13了。就想着 B50。友友们 ，B50再说，万一 B50之前我火了呢？没有，开玩笑。只要夏天有个618。所以618已经被掏空了，开玩笑的啊，小小的做一个梦，谢谢1002的应援棒，我播到12点半，对吧？到12点半我就去搞舞蹈了，得去搞舞蹈了。618买了什么呀？说到现在我也没有买啥。谢谢。这么晚8的晚吗？怎么我就不可以做做梦吗？只是换站位而已。万一站位我还是可以，因为我的这个拒绝指教，舞蹈的话我就不跳得太好了，大家都爱上我了，怎么办？没有，开玩笑的。开玩笑的。68折扣不太行。我们在看，我白馨予最近在思考买一个叫什么来着？洗衣机。洗衣机。怎么就不行？怎么就不行？会整个大黑眼圈。
确实还蛮愁的，啊、因为吧，我跟你们讲，这个其实这个舞蹈也是蛮看，就是饮水机啊，我们买的都是水。我没有表别人很矮，表别人个子不高的意思啊，只是我觉得吧，这个舞蹈的整齐度确实个子如果就是高低差距太大了的话，看起来确实没有那么整齐。对不起，如果我说错了我就罚跪，我只是我很委婉了好吧。谢谢世界的两个愿望，三个愿望。谢谢，我把脚砍了好吧，我把小腿砍了吧。反正都是上海公司统一搬了，如果要搬家的话，就这么就近，不可能还要自己搬吧。谢谢你的引人吧。只是，对吧？换杆还挺方便的。哎，我可没有说，你不要带节奏好吧？你怎么回事？你好刻薄。应该是公司统一打包搬走。好刻薄，好刻薄，别说了，你们好刻薄，真的是。烘干确实挺久了，真的刻薄。消毒不是正常的吗？是消毒杀菌啊，对不起。我觉得照这个每天的这个程度吧，如果每天都是这种程度的话，这个总选这个得多少，这个得多卷啊，好可怕，好可怕。北京出了好多酒。真的，主要是今年才第二年，今天才第二天啊。这样挺好的。今天才是第二天，谢谢棒棒糖的一票。对啊，首都呢？怎么把文字去掉？谢谢年年的。谢谢年年的999票，谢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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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天哪，我的牙好白呀、啊！还在去买彩票的路上。我也觉得，今年是哪里在发钱吗？为什么没有通知我？空间火成最大赢家。我谁比了的屁股？我比的是心。今天两首歌，我说了两首歌，怎么没有通知我？谁比的是屁股？明天人都挺齐的，然后就只有晶晶。哼，友友们，下次哪里发钱一定要通知我，好不好？我们五个人带我一起去，带我一起去，一个人两首大歌。谁每年都是比的屁股啊？真无语，我比的是心。对啊。这是心看不出来吗？对啊，就只剩两首啊。谢谢你的应援棒。你才理解意思。你才理解到这个意思吗？嗨，蛮难的。哪里想？哪里想？一点都不想。怎么可能是新上两首歌？我都说了，只有晶晶不在，只有晶晶不在，不是多了两首，是因为只有他不在，我们一起分他的两首歌。我的手伸出援手，你们想也想得到呀，肥肥都回来了，我的手还是很骨节分明的，好吧？谁说他是个肉手？你们看我这个伸出援手的手一点都不圆，感觉要戳死人，好吧？真无语，肥子和西西都回来了，怎么可能还有呢？我都说了，骨节很分明。你们看这个切，这个叫什么来着？我们当然这个手的这个骨头。只有晶晶不在，那就五个人一起分他的位置。不分明啊，感觉就像把人这样戳死了这样子。你们看，哇！你们看，人怎么好意思说我手圆？我昨天还是很分明的。白馨宇。我今天学那个，学的你都，啊，人傻了。昨天是牛子的，我觉得我
我这两天学新歌哦，我都是真的会把人戳死。在学不那个啥的，就是比如说今天学这个，就是因为不是有很多人嘛，有很多人嘛，然后我们终于不是有四个，做了呀，你看我的小拇指头。四个没位置嘛，四个人，然后我们四个做了美甲，轮流着学大家的位置，也不是学大家的位置，就是自己挑一个。就是为了让我的手看起来更长一点。因为你跟在后面就是瞎学，也不知道咋学，你就自己就随便学一下。然后我昨天是学的，昨天是刚好看到老刘那里，我就学的老刘的。跳什么？昨天一首歌，学了一首歌，学的是老刘的位置。然后，但是他有很多动作，如果是别人的位置的话，有可能两边不一样，知道吧？不是自己挑，就是想你想跟着谁学谁的位置，对。大哥对随缘。哎，我的骨，你们看，我真的要气死了！我的手还是不住的，好吧？你这样子抓起来，你没看到你手上的这个骨，这叫什么来着的？就说明我的手还是挺瘦的。不是硬凹，终于。找个外物。我的手掌也没有比手指长吧？确实差不多5分啊。那你都去学苏珊珊的了，不可能的。再说苏珊珊不在的话，也不可能直接让替补去上苏珊珊的位置，要上也是前面的人替他的位置，别人再去替前面的人的位置。手五分，哪有直接让替补没什么关系吧？想的也好。我没有给手做运动啊，真的假的？没有比去年瘦很多吧？对吧？所以就是，然后学着学着就发现很多位置都不一样。手五分还是没什么关系的。就是，他会反。比如说这边是右边的动作，这边是左边的动作。我如果两个小拇指没有啊，没有差别，哪有差别？如果我替左边的动作的话，人有可能会傻掉。梦想去什么国家？为什么要问我梦想去什么国家呀？怎么啦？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小看我，我小时候还学过钢琴呢。你爱我，我信。我的手它就长这样。大哥不上。我都不知道，我现在长大了去回忆了一下，我这个手够不到。我这个手够不到两个琴键，我在想我小时候是怎么弹的呀？可能会在舞台上哭的。真的是无语。不是我，因为上一次就是圣诞的时候想这个复习一下的，因为小时候学过，我就满腹信心的，我觉得我只要回去学就是复习一下，我就能想起来。但是吧，我没有想到，不，完全不会了，考到了6级。后来就没学了，我没有想到我完全不会了，完全不会弹了，两个手就好像是不是在一个身体里的，就是怎么说呢？这个手要按这个哆和下面一个哆，就是两个按和那个一起按，完全手够不到。女强，希望大家每个人都能做自己的独立女强。因为小时候没有坚持下来，因为小时候一开始是因为我在这个大马路上看到别人表演在那弹琴，我就很心动，我觉得太漂亮了，那个姐姐太漂亮了，我也要学。谢谢白心宇的应援群65491794的两个奶茶，在我上幼儿园的时候，我觉得太漂亮了，我也要学，我一定要学。因为我觉得那姐太漂亮了，然后我妈妈听我，她就是因为我一直闹着要学，她就让我学。后来学到小学，我那个时候崩溃了，因为身边小区里那个院子里的所有小孩周末都在玩，只有我一个人去上课，我当时就觉得好绝望。那个时候别人周末叫我下楼玩，但是我要在那里，我要在那里练作业。我要练钢琴的作业，然后去给老师交作业，交作业，每天就是每周末都在家里练琴，然后我的小伙伴们，原来你们只是喜欢逗你们笑，我的小伙伴们不爱快乐，他们在楼下叫我下去玩，我都没有办法下去玩，我觉得很绝望，我就边哭，我边哭边弹，我后来实在是我太闹腾了，然后我妈妈说算了，那就别学了。
你这个不学，学也是你的选择，不学也是你的选择，但是我现在很后悔。看到我就很快乐，因为我长得很快乐，是吧？我长得看上去就很快乐的样子，并且我这个名字听上去就很快乐。唉，我现在很后悔，就应该学下去，不然我现在多牛啊，真的是。但是小时候的事情，对吧？小时候做的选择，那也没有办法，而且我现在完全忘记了，我都不知道我妈妈这个钱花的太亏了。说不定我现在学下去，我就可以跟朗朗一样，用一个人形容你在那个维也纳大厅弹钢琴呢。没有，我开玩笑的，我开玩笑的，不要来，不要来拘我，我只是说说不定嘛，对吧？说不定有这么万分之一的可能性呢。谢谢今生今世的福袋，是吧？这个世界是什么语言呢？什么事情都有可能。本来就是啊，你要是说一个人，哎，你长得好好笑，这仿佛真的不像是一句好话，这不是仿佛了，这是真的，好像不是。大小也好严重啊，怎么就不能想一想？真的是，你怎么就知道不会呢？你怎么这么笃定？你说。马云他创家里巴巴的时候，谁能想到他现在这么有钱，对吧？不要小瞧任何一个人。张博，你觉得呢？他现在在地上踩。谢谢白皙短发的应援棒。每个地方都踩，踩了地板踩。对，世界有48种可能，好吧？踩了猫砂，埋猫砂，埋了猫砂，踩地板，踩了地板，踩床单。你觉得他的脚脏不脏？那踩床上怎么办？那就踩呗。他踩你脸上的。我都记下了。好痒好痒，完蛋了。播到几点？播到几点啊？随便啊，明天还要公演啊，突然想起来，但是明天是晚场公演。虽然我想做个歌手，但是吧，我也知道。不过说不定万一以后的审美潮流就是这样的，审美主流就是这样，就是大家就喜欢听我们这种唱歌的。但养了猫之后，歌声呢，对吧？刚开始养猫的时候，它猫也不能上我的床。我刚开始养的时候，它我都不让我们猫上我的床，每次上床就把它们丢下去了。后面看到别人养的猫都让它们上床，还抱着它们在床上睡觉，我就觉得这样我对我的小猫咪太不好了。别人有的，我的小猫咪也要有，然后我就把它抱上床睡觉了。但是它已经习惯不上床了，就抱了床之后。我强制先让他睡了一会儿，他醒了他就跳下去。嗯，什么叫左小诅咒啊？哦，不知道哎，没有看过，要长长见识了。领先时代一步。仅限于，就是是把被子铺在上面的，就是猫咪呀、啊、或是人啊可以。给你宇宙是小时候好吧？我现在已经可以完美的演绎给你宇宙了。被单是必须要干净。被子上面，反正它是盖在外面的，我又不会把被子我上面的东西盖到下面去。不必了吧？你们这个像什么？啊、你们就像那种中年男人，就是喝一个喝一个，你们没觉得吗？在酒局上，然后说来一个来一个，你们没觉得你们很像吗？对不起，我没有就是说中年男人不好的意思，但是你们像不像？你们就说你们像不像？这个起哄的样子像不像？他不钻被窝，我的猫不钻被窝。我没吹牛啊。洗澡不上床的。谁吹牛了？我没有吹牛。那床上面的话，就盖被子铺在上面就还好。明明一模一样。被单里面我就不行。明明就是一模一样，好吧。别人睡我的床必须得洗澡，洗得干干净净。我什么时候吹牛啦？不洗澡别睡我床。我没有吹牛。哎呀，我脸上好痒。吹牛应该是那样炫耀自己以前的事情，那不叫吹牛，那叫炫耀自己以前的事情。谢谢阿宇的一票，就是像我爸跟他兄弟们喝酒的时候，那我就不做，就会炫耀自己以前的事情。我当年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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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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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现在。
一般很少有人炫耀现在的事情。换干净的衣服，我也不是怎么太。谢谢一零零二的衣服，但是你出过门了，我也不太接受他能上床。比如说，当时我要是干嘛干嘛，我现在就是有多少多少钱的什么什么什么老板。我要下播了，12:30了，那我要下播了。我没有这样，我什么时候这样了？哎，我没有在沈阳，我在沈阳没有被搓澡文化影响，我不去搓澡。我有这样吗？你们不要脏，你们在造谣我，谢谢污蔑我，让我精神受到的伤害。我去搞舞蹈了，拜拜。我只是畅想一下未来而已，怎么人不可以拥有做梦的机会吗？嗯，我就是想拥有一下做梦的机会，不行吗？现在天黑了，就要开始做梦了，好吧？谢谢21天的福袋，这不叫吹牛，这叫做梦。谢谢21天的奶茶。我爸呢，不是畅想未来，那是回忆过去，追忆过去的辉煌，这也没必要，挺没必要的，你说是吧？那是畅想未来，真是的，未来不可以畅想吗？哎，我的发缝感觉现在变大了。吹牛前世界是我的，吹牛前我是世界的，吹牛后世界是我的。谢谢今生今世的福袋。我这叫吹牛吗？不叫吹牛，我只是在跑火车罢了。嗯，谢谢今生今世的奶茶。没有啊，我没有变得很厉害。我12:45下怎么样？这个刘海是理发师剪的呀，怎么啦？质疑我们理发师的理发水平是吧？因为它长长了，之前是短的。那我不敢，那我不敢，我这个吹牛前吹牛后我都是死八的，因为它长长了，所以现在有点参差不齐的。我有咬嘴唇吗？我没有咬嘴唇。我发现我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，下意识不知道为什么就想要，因为现在12:30了，你们明天还要上班吧？明天不是周四吗？是吧？今天是周三，明天是周四。已经周四了。哦，现在已经周四了。哎呀，不行，我脸上好痒啊，怎么会这样？我没有紧张，我就是想咬嘴唇，咬嘴唇。明天你们还要上课，你们还要上班，我也是，我明天还要公演。朋友们，明天我们都是有事情的人，有事业的人，就是不一样啊。谢谢21天的元宝。我们有事业的人都在为事业而拼搏，不要说打工人，打工人多丧气啊，你要叫自己叫事业人，多好呀，公演多好呀，看完公演就很开心是吧？对，要叫自己追梦人。追梦人，好吧，有一首歌叫追梦人，怎么唱来着忘记了。谢谢今生今世的福袋。我不要你，我不要你，你不要做我的人，我不要你做我的人，太可怕了。对，
我不记得，我们都是追梦人，是那么唱的吗？好像是那么唱的。完全不对吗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我的 iPad， 哎，我去搜一搜这个追梦人，我感觉好像是对的呀。你们不觉得这个对？我觉得它是对的呀。等一下，我来搜一下啊。这首是我们都是东北人吗？真的假的？追梦人，追梦人，好吧，好好亮啊！是谁唱的呀？这么多人追梦人，这么多追梦人，好妹妹吗？是好妹妹吗？我不唱，我听一听，我听一听他是怎么唱的。不知道，让我听一下我就知道了。因为我唱，因为我去，我们以前去出过外务，就跳的《追梦人》。不是这首歌。这首歌，哦，是这个，我们都是追梦人，是这个。等会儿你听。我们都是追梦人，和我刚刚唱的差不多，对吗？一模一样，对吗？我们都是追梦人，我刚刚就是这么唱的呀，一模一样，我刚刚就是这么唱的。我又没有瞎唱，怎么回事？真的一模一样。差得多吗？不多吧。你们知道的那个追梦人和这个我们都是追梦人是不是一个追梦人？所以你们记忆出现了偏差。他这个就是我们都是追梦人，千山万水奔向天地跑道。真的是这样，你们再听。水奔向天地跑道，是吧？是吧？我们都是追梦人，千山万水奔向天地跑道。我刚刚不是这样唱的吗？就是这样唱的呀。不能说一模一样，但是至少也像了80%。我听完唱的是对的呀，怎么就不对了？我们都是追梦人，千山万水奔向天地跑道。他就是这样唱的，怎么就毫无相关了？再给你们听一遍，我
唱的是不是对的。我们都是追梦人，千山万水奔向天地浩荡，是不是？我们都是追梦人，千山万水奔向天地跑道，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一模一样？真的是一模一样。你们自己谁唱错了？我没有，他也没有唱错，我也没有唱错，我们是一样的。我们有百分之不能说百分之百的重合率吧，毕竟他有男的在唱，我只是一个女的在唱，除了这个声音以外，99.9%的对吧，重合率吧。切，你们很敷衍，你们这个态度让我有些不满，厌烦我了吗？是吗？啊？什么叫你说的都对？我是在讲道理，我们可以好好讲道理，但是不要说这种话，不要说你说的都对，我觉得你这个话有点冒犯到我了。怎么就我说的都对？我说你是猪，你说我说的对吗？好吧，行吧，既然你们想成为猪，那我也没有办法。记得注意这个自己的卫生啊，不要污染世界。怎么了？我让你们注意一下自己的卫生，又说错什么了？真的是，哼，那个人也要注意卫生啊，猫也要注意卫生啊，叫你们猪不可以注意卫生是吧？你们怎么，你们比别的物种高贵是吧？不是啊，因为这个猪喜欢滚这个泥潭，所以我就让你们注意注意卫生好吗？我没有在骂人，怎么就变成在骂人了？我没有在骂人，我真的是在认真建议。宠物猪那也是主人洗的呀，说实话吧，我还见过你们的同类，因为吧，我这个去乡下去外婆家的时候，外婆家在乡下，他们养了，就是乡下有人养猪，太臭了，你们的家太臭了，每次这个开车经过的时候，800米远都可以闻到你们家的臭味，你们同类的家的臭味。就是要注意注意卫生嘛，要注意注意卫生。我没有在骂人，注意卫生什么时候也变成骂人的话，太玻璃心了吧，是不是有些玻璃心了？你们自己说说，谁啊，谁养，谁要养猪啊？哎，不过养猪，养猪那种开养猪场的一定很赚钱。我没有在骂人，你们好玻璃心啊，怎么让你们注意卫生就是在骂人了、啊、人也要注意卫生，人也要注意卫生，猪也要注意卫生，都注意注意卫生挺好的呀，是吧？现在是呀、啊，反正你今天练熬夜练舞了，就应该奖励一下自己一个冰淇淋。搞一个冰淇淋吃。我没有吃东西，但是我打了个嗝，打了个酸嗝。
叉啊。他好烦啊，送给他。蛮无语的。抹茶的吃了不会待会睡不着了。还有什么味道呀？榛子。我想吃个榛子的。松露巧克力。不要巧克力，要个香草，香草都是巧克力的。那要香草吗？因为叉叉在我们冰箱里冻了一瓶他喝过的可乐，人也不拿走。上次那瓶水估计就是他冻的。对，他放在冰箱里的一瓶冰水，然后他喝的还是那么一点，放冰箱里不知道放了多久。喝了一口，放在冰箱里冻。不是喝了一口，喝的只剩一口了。哦，喝了只剩一口，放在冰箱里冻。等我吃完这个冰淇淋吧，友友们。把这个给他好吧，烦死了，叉叉这个人。我不，我就要吃完冰淇淋再想。蛮无语的。好冰啊！对啊，冰到我的牙了。真的好晕，这冰箱制冷效果不错。真的，好冰啊！冻的都咬不动了。啊！让妈妈注意卫生，我没掉在地上，掉在了手上，你们看，没有掉在地上。掉在手上的可以吃，你嫌弃你自己的手啊？你嫌弃你自己的皮肤吗？真无语。没有自己的思想是吧？只会跟风。真的好冰啊，我吃一口都要被冰到。只会跟风做复读机是吧？我今天直播到了12:46，我奖励自己吃个冰淇淋不可以吗？12:47，我奖励自己吃一个冰淇淋，我同意了。好逼好逼。好恶心啊，哪有舔着吃冰淇淋的。算了，多吃两根肚子会疼的，还是吃一根好了。放凉了不都化了吗？你在讲什么笑话吗？你让我冰淇淋放凉了吃。是放热了吧？热好笑。那已经够凉了，还能再凉吗？对。冰淇淋就应该咬着吃。啊，上树了，上树了。给你们看上树了。下来了，下来了。哎呦。绿舌头我都咬着吃啊。绿舌头舔着吃，然后它就变成了黏黏的。果冻，当然是果冻。哎呦，谢谢你的皇冠，谢谢。绿舌头。就是应该咬着吃。晚安。小不经意应该咬着吃，除了老冰棍要舔着吃，因为老冰棍咬不动，但是老冰棍我都喜欢咬着吃。缩着吃好恶心啊。绿舌头缩着吃，你在和工业果冻在干嘛？在和工业果冻行
好恶心。嗯，我就是咬着吃的，我什么都没想说，没想到哪里去了。说实话，被冻到了，不会掉的，你放心吧。哎，冰淇淋咬着吃就不想，也不是咬着吃的问题，冰淇淋就不想吃最后一口。那小拇指怎么了？吃完了。嗯，哪里疼了？好，我要下了。对啊，这个冰淇淋有骨头啊，你们没吃过吗？谢谢糊糊的99票。晚安晚安。我要下了。谢谢钟如烟的9票。谢谢这个什么小雪碧的福袋，晚安，希望大家注意卫生，拜拜，明天见，明天见。